做一个真正去联络，而不是说我网络里扣了，
很多人都有看到，但是他有看没有到，对不对？有看没有到。哦，人都是一种被动的嘛。有时候我们靠一通电话去联络一下，我们的连任，我们的组长联络一下，肯定还有人要。但是我们连一 call 了，那助理 call 下去了，连任又 call 下去了，组长都 call 下去，不是在那 call 吗？都是在那 call 嘛，这没有意义嘛。所以助理发布出去，大家连任看到不要再一直在 call 了，你就要开始在联络你属下的，因为大家都有看到嘛，你这讲一次也是在网络 call 嘛，对不对？那没有什么意义嘛。真正意义在哪里？是我们今天所谓的责任人才有没有真正负起一推动的这个责任？这个责任，因为今天或许看到本来了我来了，或许通常如果是在台湾没有什么遇到这种事情，这种班或许不会，但是看到今天徐讲师他讲的这么的一个激励性。但是有激励性很好，没有人就没有效。赵老师站在这里，他倒很有一种感触，他就会唱：我设立一个佛堂，我在这段时间都没有去运作。当然他个人的感触，他就有他的感触。如果今天再有一些人啊，甚至一些组长啊、副连任啊，还是一些人才来了，是不是他所听到的这么一个感触，又转来受一颗感动，感动换句话说化为行动，对，这个才是真正有效。我学感觉说，我们的班，真的这种班就变成一种应付班，变成一种应付的班。好，一种应付班，讲不好听的话，就好像徐讲述的讲，这个班已经办不下去了。这个班不是在我的手中把它收起来，我要怎么在激励把这个班再活化起来？我们怎么再活化起来？甚至大家都要参与。所以我希望真正的我们现在上连任在这里，按花莲的连任，以高雄的连任，因为他们在那边，以上的连任能够教的。这种教育班，我们真正的要处理这种行动，所谓的教育，就是要给他们了解，一个人才如果连一个组长、连一个干部都不出席呀，这个道路要怎么活吗？这个道路要怎么发展？这个不要讲嘛，因为怎么样？因为一半一个嘛。我在家里，今天雨下的比较大，我就不想出来了，理由一大堆。对不对？那我们今天的连任女组长，有时候叫到都懒得叫，对不对？就有这个现象。但是我们要气不死，我们要有真正的这种大无畏的精神。我们孙老大在讲一句话：无论行多方，路多长，修多苦翻多。过程是新的宽度比新的深。没有所谓的叫不出来，没有所谓的我叫不出来我就把它放弃了，没有这个理由。是我们新的宽度，我们自己的生命，主要你画出属灵的角度，那前面就会有出路。所以我希望真正的晚上要讲，因为不是在一直重讲一遍的道理。我们看到今天晚上这么少的人，我们要真正的要有达到效果，我们到场是要出来。不出来了，你这讲的道理都没有用，所以这个破损的感触。所以我们看中原以下一个道路很厉害，尤其在下一个连任要更加的注意。连任不是脸来放在那里，连任真的要比别人还要在乎。看我们的道场一直比划，我们的连任一定要动起来，这个很现实的问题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把整个道场的责任都负在你个人的身上，那当然我们没有看到整个道场一直在萧条，一直在滑落，因为要
要下去很简单，要起来是一个很困难的事情。一直下去啊，要怎么办？要看到，讲不好听的话说，刚才徐讲就是要把我们的手中收起来。当然，过去的老领队，他们那个时候离开主，一会儿跑到那边去，一会儿跑到那边去，一会儿跑到那边去，往前。我们现在呢？我们想想看，我们真正有把自己动起来吗？我们真正有去放弃，我们真正有去推动吗？我们个人自知道，所以希望这个希望就好像看到晚上下雨，好像又有组长了，气都没有嘛所以在这一部分，我感觉我们真的要，甚至于我们能够在邀一些一些人才来参与，不一定说一定要组长要人。当然，这个按组长语言的基本上的条件，没有理由说不来，没有理由说不来。这个是或许今天通过这个演例因为有时候或许感觉很希望，这种班开到已经开去年第一年，今年第二年，开到这么的一个程度来了，我们还是寥寥十几个。如果是你爱想，不应该是开始转班，真的不转班，因为我如果不想做的话，没有谁要求。没有谁要求。如果没有要求，不要求，但是要求的话，重的话都不好听，都不好听。所以这个是或许是一个很冒昧的很敏捷的跟各位做一个鼓励，也希望今天我们的理论真的要动起来。地方不好，道带不好，组长带不好，这个理论事情。这个组带不好，这是组长不明。我们真的要动起来，没有不动起来的理由。这是或许感觉到了，不要说我们的道一直滑到真的滑不下去啊，那我们再感觉事太严重了，那个时候都没有救。这是或许在网上跟各位讲几句也希望真的大家能够尽量去教，尽量去教，因为这个是人才教育班，基本上干部人才干部人才都要出去。当然人有时候有一些，有时候时间上有时候不方便，不是说每一班都方便，每一班都方便，这个是有问题的嘛，对不对？每一班都方便，这是有问题的。那我请问，如果一个组长努力把事情做，这个组长去教，这个组长做不出来，把这个事情到护理人去教，护理人都不出来。要谁要出来？连自己干部都不出来了，连干部都不带动了，那谁要出来？肯定都是后面的人要出来。所以我们看，我们的道场都停留在一个什么？我们有请50岁的拖出去了，大家都有看到了，大家有看到，大家都会来。我们爱情这么自动吗？我们爱情是这么自动吗？你连到他电话 call 了好几次给他，他还不出来，我跟你讲。所以你现在一定要多会一些时间，也不要太方便。当然，助理 call 出来是一个全面性，我也不希望说连任组长再重新再 call 出去，你就要实际的行动去做。你就直接 call 出来，你就跟他说我有接到 ，OK， 这样就好。你不要说怎么再 call 出去重复的嘛，因为问题。我们会想说，拖出去，你的感觉是，我已经宣布出去，我就不要打电话了。很简单道理，我已经不交代了，这是不对的。所以未来或许看到是助理统一 call 出来宣布就好。那领任还是组长接到是 OK， 我已经知道了，你这个直接执行。因为你看到人家都看到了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或许跟各位做一个鼓励，给大家以实质的行动来推动我们。要不然我们爱想看到未来的危机，势必马上就到。这个是我们通过这个履历的最后祝各位大家身心都身体健康。好，谢谢各位。
感谢整个慈悲全照之功，功大之功，欲起必安，向无量无穷三之功，全照之功，大之功，三之功，感谢整个慈悲之功，功大之功，大之功，三之功，感谢整个慈悲之功，欲起之价，向无量无穷三。